是不是我们国家西藏的夏尔巴人就分布在这里？现在我要去借工具，看这个纹理，猜得出是怎么来的吗？你们看我发现什么？中间的中轴啊，这里已经接近边界了，接近尼泊尔了，海拔非常低，只有2000零一点点，所以这边的植被非常多，树非常大。这个地方有什么特色呢？它这里的本地人并不是藏族，而是夏尔巴人，中国国籍的说中文的夏尔巴人，在我国只有2000多人。说到夏尔巴人，大家首先想到的是什么呢？是不是珠峰？爬珠峰的夏尔巴人，珠峰背夫。确实，我也是。不过这个村子的夏尔巴人，他是离珠峰有一定距离的，所以他们不靠这个为生。一般说的靠这个为生的是尼泊尔那边的夏尔巴人。我们现在往山上爬，你们知道这个植物是什么吗？这个叫鸡爪骨，长得是不是有一点像鸡爪？这个作物它是当地特色的一个作物。准确的国界线应该是这边的房子再往前一点那条沟，那条沟有国界，这条沟以内这边的房子是咱中国的，然后这条沟对面的那下面有个小平地，小平地再往上面还有一间房子，那边就是尼泊尔的村庄了。你好，哎，你们都是夏尔巴人吗？是。你们把这些东西背到那边，是住在那边吗？这个是在陈塘镇买的。陈塘镇那么不让过去，这样的旁路的。哦，好的好的，拜拜。夏尔巴人就是这么背东西的，珠峰背夫啊。在这里虽然不背珠峰，但他们也背很多东西爬山。我们现在快到陈塘镇了，马上爬到了。这个山坡上种的全是鸡爪骨啊。为什么叫陈塘沟呢？所谓沟，就是在河谷下面，在沟里看得到那个河旁边仅有的那么一小片平地啊，所以他们的村庄还是主要分布在山坡上，包括对面的山坡上，还有这边的山坡上的一个陈塘镇。前方有夏尔巴女人正在背东西往下背，哇，他们很厉害啊，背那么多东西。我们现在到达陈塘镇了，老奶奶也是这么头顶背东西，背着个小孩。哎，这里有个小卖部，这里人还是蛮多的。你好，那你们会藏语吗？会呀，都会的。那你们小时候是长大之后才学藏语吗？对。这边以前的话，那条去定结线的那条路以前没有那么好走的。没有，都是走路的呀，背东西走路的。背东西走路的。嗯。以前是没有的，是这几年才有的。3年前吧。3年前才有的。那么你们以前这边是不是那些东西主要是从尼泊尔过来？不是尼泊尔从那边过来的。哦，就以前那个路还没修好的时候，这边的生活物资啊，比如说吃的用的啊，会有一些从尼泊尔采购过来，是不是？对。现在呢，这个路通了，就基本上都直接拉过来了哈。对呀。所以这边这几年变化还是很大。以前都是背东西嘛，走路嘛。都很苦的，现在都很好的。对对，现在好了很多哈。你上学就是在这里上学吗？对。是，你们如果要上中学的话，也在这边有。去县城里面有。哦，高中3年读的话，县里面。小学6年级就在这里读的。哦，小学这里读，上中学要去定结县城读。对。哇，那个时候如果路不好的话，不是去那里都很麻烦？是啊，很麻烦。走路啊？走路呀。哇，摩托车都开不了。开不了。哇，那以前这里就相当于跟外面的路基本上是断开来的。是一个陆孤岛。啊，现在路修得很好了哈。像最近这边应该在发展旅游吧？我看这几天游客也蛮多的哈。这地方好像会越来越多游客，越来越火啊。是啊。这里的夏尔巴人是有多少人，你知道吗？有上千人吗？2000多。2000多吧。哦，就这里2000多。是不是我们国家西藏的夏尔巴人就分布在这里，其他地方都没有了？哦，原来这边是我们唯一的夏尔巴镇、夏尔巴村。现在我们
还没有变成那个下巴嘛，然后那个圣臂章里面其他，哦，其他，就相当于56个民族之外的。对，这边是不是两边会经常往来的？你们会过去，他们也会过来。是主要是采购东西吗？来这边买东西，你们去那边买东西吗？你们去那边的话，主要是买什么东西啊？没有什么好的，那边也是。他那边那个村庄，我感觉他们的公路也通不了吧？通不了。他们也是背进来的。现在这边的条件应该比那边好太多了吧？那以前呢？以前还没通公路之前呢，两边应该还是我们这边好一点吧？是。这个姐姐她正在洗的这个就是鸡爪骨，可以泡鸡爪骨酒。在这个地方真的非常非常热，你看我现在热到都穿短袖了，尤其是爬山特别热。这已经跟高原完全不一样了，应该说这里不是高原啊。这边有一个越野小摩托，挺酷的，不错。刚才咱从山路爬上来，现在要走公路，沿着这个盘山路一直下去啊，还是有点小远的。有没有看到前面有2个瀑布？哇，上面那个村子，想爬上去的话，应该好吃力啊。那边还有一个村子。刚才那个女孩说这边有6个村子。也许你们会很好奇这里的夏尔巴人的由来，其实我也很好奇。我查了一下，查到有2种说法。第一种说法呢，是几百年前党项人的后裔，西夏被灭国之后，部分党项人逃离到这里。还有一种说法呢，是说在清朝的时候，尼泊尔有个军队入侵西藏，然后清朝派一个将军把他们打得落花流水逃离了，其中有一支部队就没有跟上大部队，就留在了这里，也就是落队了，他们就停留在这里生活了下来，就成了现在的夏尔巴人。这个中国电信是不是非常有特色？现在在这边啊，不仅路通了，电也通了，水也通了，网也通了，网速特别快。这是你爷爷吗？你爷爷多高龄了？哇，87高龄了，对面那个爷爷。你网上买东西的话，一般多久能寄到这里？1个星期。从内地买1个星期到了啊？是只有邮政吗？邮政、中途快递。哇，不错，我以为这里买快递只有邮政。中途呢，去县里面取。哦，这邮政就只能直接到这里。啊，那现在这边网购东西还是蛮方便的。我住的就是这个地方，我带大家看一下，住在2楼。蛋黄就放在这里，晚上有时候下雨啊，所以遮上了。住在这个房间，开一下灯。这里呢是个3人间，卖1个床50块，一整间都是150。我就住在这个床，50块钱。这边呢，它有很正常的厕所，现代化的厕所，还有热水器，就可以洗热水澡。所以厕所不带你们看了，还是蛮便宜的，50块钱。如果你们以后过来想要住便宜一点的，环境还可以的，就可以选择这里了。这个下面的村子啊，它的房屋修得很统一，有砖也有木板，这应该是夏尔巴风格的。据我了解，这里是国家有补贴的，然后他们自己再出一部分，所以现在边疆的村子都还蛮不错的。3500再加1119，就是4600多公里了。还是这个车头松了的问题，现在我要去借工具，借内6角把这个车头调稳。其实就是这颗螺丝松了嘛，左边这边是左边的，右边又有一颗，就两边这个螺丝紧一下就行了。这些天啊，我还发现蛋黄还有另外一个问题，就是你们看这个上面，这个黑黑的，看这个纹理，猜得出是怎么来的吗？就是这个轮胎摩擦的，这边还有点泛白，应该就是这个旁边，这边的这个旁边摩擦的。当我开到70码以上的时候，我会听到有一些滋滋滋的噪音，那个滋滋滋的噪音啊，一开始困扰我了很久，后面我才发现。就是这个旁边摩擦这里的声音，还有呢，就是当我后刹的时候，刹的比较急的时候，也会听到这里发出的声音。咱去修理店看看吧，这里修不了的话，就把车头给上紧。好的，好的，谢谢。车把松了，内6角紧一下。
哦，大概这样子的，可以。对，谢谢，我去尝试一下。应该就是这把，没错，我的研法还是很准的。哇，这个螺丝太松了，这螺丝松的不成样子，你们看，我现在可以拧很多圈啊。为啥还会有声音呢？继续紧这边，现在没有完全紧，但是车把比较紧了，就是那里的问题，继续上紧就可以了。要充电的是吧？烧油的。烧油的。对，110排量110。油箱的没有吗？这下面。我也不知道干嘛，骑着这个车把竟然松了。这样的吗？这样使不上劲了，我就使不上劲了，只能这样子了。不了的。对，现在使不了劲了。这边要差不多了，把这边调紧也差不多了。这样快不快？啊，70跑到最多跑到80，只能一般80太快了，不能跑80，跑70差不多了，应该差不多了。还重啊？对啊，还有一点点，这是正常的吗？我感觉拧不动了，我把它拧得很紧了。这里要紧吗？这个螺丝需要紧吗？哦，这个，对，还有一个这边这个没紧。哇，这地方不好拧。原来这里有3个螺丝，我只找到2边的，应该这回应该可以了。还有一点点，就是这个螺丝紧不了。你看我这个内六角这样都弄不进去了，啊，使不上劲啊。哦，好的，谢谢。可能是2边还不够。对。哦，好，谢谢。谢谢。差不多了，不管了，可以了，现在可以了。可能这东西不能完全上紧吧，就这样子了。哦，师傅，谢谢你啊。不好意思。这个你会不会修？我发现啊，有时候我踩后刹车的时候，它会，你看这里会摩擦到。这是弹簧的问题，修不了。得更换了。这些材料没有，换不到。只能更换，只能我去县城找这个弹簧。对。估计是这里变形了还是什么？对，是应该掰起来。土路跑了吗你？跑了土路，跑了很多土路。我还想再问你一个问题，就是你看我现在启动了，但是我现在一踩，这个是拉动刹车灯的哈。对，刹车灯。但我刹车灯也坏了，这里不会亮你看一下是灯泡问题还是什么问题？灯泡烧了。灯泡烧了。你这里有这种灯泡吗？灯泡没有。没有啊。这个灯泡是不是在县城也难找？现在找不到。这个是 LED 的，是不是 ？LED 现在找不到。看一下这个用矿泉水瓶装的机油，最高到过海拔5000多米，现在是海拔2001点，已经变得这么瘪了。还好在那里没有漏。我现在又发现篮子松了，就是这颗螺丝松了，所以要把它上紧。但是非常尴尬，我这个扳手啊太短了。哎，他们出厂的时候这个螺丝怎么拧的？用哪种工具拧的？用钳子试一下吧。用这个钳子明显不行，去那边修车店借个长一点的12的。找到了梅花的12的，因为它这个能活动的空间太小了。动上去，搬到右边，继续，如此反复很多次。顺便检查一下有没有其他螺丝松了。你们看我发现什么？中间的中轴啊，已经松的不成样子了。这是咋回事啦？这个中间呢，是不是应该挺重要的？哦，难道是另一边动，这边拧不紧？要找个东西那边固定，用这个固定住这边，然后这边拧。哇，这个不是松了一丢点啊，松了好多啊，这咋回事啊？看来现在全车重要的螺丝全部得检查过一遍。我这段时间没有走很多烂路啊，基本上都是好路，烂路很少。所以到底咋回事？难道是这段时间开得太快，它颠松的？
因为速度越快越颠。最近每天都要赶200多公里，所以很多时候都开70左右。前轮刚才拧过了，前轮是没有松的，很紧的。看一下后轮，后轮是紧的。然后咱再看一下减震啊，这个减震是问题不大，所以重要的螺丝已经查完了，其他都没问题。就刚才这个莫名其妙的非常松，不知道啥问题。